你能听到，你并非孤身一人。大人现在还觉得此局是你胜了吗？以大义诛不义，如何不胜？如堂前策，舍一时，立千秋。大人轻言取舍，是只闻大义之声，不闻百姓之声了。欲行大人，则舍小义，为一夜闭目者，有失泰山。一夜闭目，是微末小民，生而无言，死亦无声。纵使是白骨如山，对大人而言，也不过青史上渺小一笔。可是大人，生而微末者，当真无声吗？苍生无言，杀！为其生。早跟你说了，这样不行。